结婚之后呢，老是争吵，他从来都不让着我，老是臭脾气，老是斤斤计较，翻旧账，小心眼，还特别不尊重我。那还不是他父母老是故意针对我。咋叫故意针对你呢？闺女都嫁给你了，还怎么针对你但是啊？他们不承认啊。不承认的理由是什么呀？就因为没给彩礼钱，彩礼钱，那您要了多少钱啊？8万，然后我跟他商量，我说先给他6万，后面我迟点再补上去。当时他自己也是同意的，给了吗？没有给，为什么不给啊？他不要啊，然后还把我赶出门了。我的天，彩礼算是一个问题，跟他父母闹得不愉快，那跟他呢？跟他也是很不愉快这样子吧，嗯。就是他父母对我的态度也是故意刁难挑拨离间的。咋故意刁难？咋挑拨离间了呀？有一次嘛，我去他家里面帮他装修，他家里面没有灯，那天是晚上了，我帮他买了那个瓷砖，然后送到他家门口去，打烂了几块，他父母就指着我鼻子骂，让我滚，然后我就走了。那我不是也站在你那边，叫我妈不要这么过分的对你。那还有一次，你妈来到我家里面，说要吃好吃的，我连忙去给她买鱼买肉煮给她吃，然后呢，没得到一句好话，还说你煮的又不好吃。然后3更半夜的时候，那时候是睡得正香嘛，她又把我敲醒了，她说起来煮饭给她吃，她饿了。我白天煮的不好吃，难道我晚上煮的时候就很好吃吗？谁呀、啊？丈母娘啊？对，她去干嘛呀？丈母娘，做客吧。她不是不认你，还做什么客呀？就是我老婆她，硬要带她母亲过去。行，还有啥？当天晚上，嗯，她母亲硬要说去睡沙发，有床给她睡，她不睡了。然后，到第二天早上回去的时候，就跟她爸爸告状了，说我家里面虐待她，连床都没有给她睡。那我妈平时都是喜欢睡那种有床垫的、有弹力的、有软的、舒服的床。你安排她睡那种木板床，她睡不着。回去的时候，她就觉得你可能对她不好。再加上你彩礼钱，到目前为止结婚几个月了，你都没有给她，所以她肯定对你不满意也是情理之中啊。难道你认为这不算是过分的吗？我你再不问觉得问。有什么过分吗？酒席你们办了吗？没有，为啥不办啊？因为都没有认可，所以也办不下去。行，那是跟丈母娘的问题，说说跟媳妇儿的问题吧。他就是在家里面啥事都不做的，也不洗碗，也不拖地。我上班回来很累了，他也不懂得安慰一句，然后他还在质问我工资要少啊，那你不干点家务干啥啊？他整天待在家里面的时候，他也没洗啊。那还不是因为你老是使唤我，当成你的保姆一样，老叫我帮你洗衣服、洗你的臭袜子。我强调一遍，不是我叫他洗。刚开始的时候，我叫他帮我洗一下衣服，他不乐意。我说那你不帮我洗，我就堆在那边。我说堆个2、3天，用洗衣机来洗。哎，后面他立马就反驳，他说不允许用洗衣机，浪费水、浪费电，是你自己帮我洗的，我又没有强逼你。你说他那堆衣服放在那里？一周了都不洗，天气那么热，那么多汗臭味，实在受不了了，所以我才帮他洗了。到头来他还埋怨我这也懒那也懒，什么都不干。本来洗衣机就费水费电，你自己的衣服动手洗一下又不会怎么样。我只是想试一下这个洗衣机的功效行不行而已嘛。哼，不是买洗衣机不用来洗衣服的吗？我也很好奇，为什么买了洗衣机却不用呢？那他工资要少，然后衣服也那就你一在两做什件。么？24岁你在做什么？我做文员，不是你也工作，他也工作，两个人过日子不就行了吗？但工资也不高，然后生活上面各种各样的开支。你嫁给他之前不知道他工资不高吗？不是特别了解，不是但特也别就了几解千就敢吧。嫁呀？他就说大概4、5千这样。这不是你接受了吗？结婚之前倒是可以接受，但结婚之后要面对的是经济上的压力，柴米油盐酱醋茶什么的，还那有你早干一嘛起去过了？日子的不是，那你早干房嘛租、去水了？费、电费那些都要我操心了。哎，我现还在，想着省水费、省电费这些该省的都省，哎，叫你他们不俩要是用怎么洗衣认机。识的？我们是相亲认识的，刚认识的时候，
我觉得这姑娘挺不错啊，应该是个贤妻良母的。这从哪儿看出来贤妻良母？你说的说，哎呀，这姑娘长得好看，我喜欢，我们可以理解，对吧？你说的这个贤妻良母，请问你从哪儿看出来的？感觉她就是那种会过日子的吧？你拿啥看？你告诉我，来，你看那个是会过日子的不？来看一眼，这是贤妻良母不？我看不出来。那个是贤妻良母不？我也看不出来。那你怎么看出来这是贤妻良母的？感觉不就觉得人好看吗？年轻嘛。你看他第一眼什么感觉？觉得他挺老实的，话也不多。后来呢？然后第二次的时候就约他出来了嘛，然后久而久之，然后别久而久之，没多久，就大概第几天约的？第二天约的。然后呢？然后他也出来了，然后第三天我们就商议着结婚的事情了。就第三天你们张毅要结婚了。第四天呢？第四天我就上他家了，去提亲，算是提亲吧。的第五天，第五天的时候就轮到他来我家里面了。第六天还是接着逛街。第七天，第七天我们就商议着说服双方父母。第八天呢？第八天的时候他父母听到了，说要先给彩礼钱，先给够彩礼钱才同意他去跟我结婚啊，登记。然后他妈妈说嘛，一次性又给完8万块钱啊，不然的话不松口。然后我又跟我老婆说，要不这样子，你先把户口本拿出来，我们先登记了。然后第十天我就预约了民政局，当天就办了。我特别好奇的是你，就是你30岁的人了，你手里有6万，嗯，其实我不知道当地的这个习俗是怎么样的，我们这么听下来，女方家里不是特别刁难。比如说丈母娘说60万，我只有6万，那叫刁难。说8万块钱，你说我先给6万块钱，我那2万块钱后付，你说丈母娘这个是刁难，我觉得有点说过了吧。兄弟，我觉得我妈也没有刁难你啊。我是说的就是没有刁难啊，按她一个月收入4-5千块钱的这个收入，我想2万块钱不是个大数吧？不算，不算个大数，为什么不能够坦诚的给丈母娘呢？倒不是，因为那时候登记以后嘛，逛街他看别人有车我没有车，他说要不你先把那个彩礼钱拿出来去买个车吧，这个彩礼钱你事后补一下就可以了。他是同意了的。买车了吗？买了。这不对啊，买车不是结婚之后的事儿吗？是结婚之后啊。那你结婚之前你也没给人钱啊？结婚之前是因为他不要，所以我才不给啊。谁不要啊？丈母娘不要啊。你没给够啊。他不要啊。咱们想想看，我要嫁闺女了，8万块钱彩礼，您说哎，我先给您6万，我确实有2万块钱那个。对。家里说那哪行啊，我这面子挂不住啊。你想你就你家缺这2万块钱吗？过那应该是什么呀，带着礼物上门去说清楚。哎呀，确实我有一个对日子的什么规划，您看我这2万块钱拿不出来，能不能缓一缓？他说那就攒一攒，双方再处一处，2-3个月之后您有了再。因为不是说你们谈了3年恋爱卡在这儿了，就10天呀。他父母不要，那我就不给了。你别说他父母了，然后接着又推嘛，为什么这个钱现在还没给嘛？是因为领了证之后，法律上的妻子说要买车，你买辆车是吧？啊，也不是说一分钱都不给他，我爸都说了，给1万块钱他嫌少，他不要。什么1万块钱？就是说给他家里面1万块钱，然后这个买车的钱就算他家里面的吧。买车花了多少钱？6万。哦，明白了，说我给你下了6万块钱的聘礼。这聘礼你当一辆车陪嫁过来，然后我们家再补1万块钱，是这意思吗？对，然后你们家缺那1万块钱啊，人家要8万，从6万到7万，怎么那么？我其实挺反感收彩礼的，我先说清楚。但是今天我听这彩礼的事儿，你们家人是不是觉得领了证了，反正是我们家？所以说，女生如果自己不自重，谁都帮不了你。他家不要，那只能最后面只给1万块钱喽。而且你爸那边明明有积蓄有能力，你们经济条件上是可以拿出这8万的，你爸就是不重视，觉得登记了之后彩礼钱可有可无的，可以给也可以不给的，反正法律上我都是你老婆了，就想不给的。而且他对我那么大意见，当着那么多人的面让我难堪。
说了很多那么过分、那么难听的话。不是你公公对你有什么意见啊？他说过你什么呀？他说我没嫁给他之前，肯定是感情经验很丰富的，交过很多很多的男朋友，怎么看我都不顺眼，动不动就骂我。那你是交过很多的男朋友吗？没有，而且让我特别生气的是，你还站在你爸那边，帮着你爸来欺负我。不是你一直在顶撞我爸，我爸才那样子说你的吗？那我问你啊，你以前谈过女朋友吗？谈过。人家为什么不嫁你？不是我不想娶。所以你老爹说的那个感情丰富那人是你吧？过得幸福吗，姑娘？不幸福。不幸福是他对你不好啊，还是什么？我一直扎在他和我爸妈中间，左右为难。而且我妈因为他不给彩礼钱，对他态度是又打又骂的。他这个人就是防范意识很薄弱的那种嘛。当然了。就感觉很容易受骗，上当受骗的。可不是吗？有一次他就在微信上面看到了一则广告，然后他就加了个人，那内容是支付宝充多少送多少。好了，他就瞒着我充了2000块钱了，被骗了，人不见了，钱也不见了。所以说他这个人特别容易被骗。对呀、啊、没错啊。刚才他说你丈母娘对你又打又骂，打过你吗？打过。拿什么打的？拿棍子打的。跑了吗你？跑了。你们两家应该住得不远是吧？不远。乡里乡亲的吧？对。咱们掏句心窝子话说，这么一姑娘家里要8万块钱的彩礼钱，是一个天价彩礼吗？还是跟当地的习俗差不多？对，跟当地的习俗差很多。差很多是什么意思？当地的习俗只要4到6万。哦，那我明白了，他们家多要了2万，是这意思吧？对，所以那为什么他们家多要这2万呢？我不知道。好，那我就问你，6万块钱彩礼你认吗？认。一个认识你不到10天就敢跟你领证的一个女人，你爱她吗？还是有感情的。那么这样一个女人为了爱情背叛了父母，值不值给她2万块钱呀？值。为什么不给？事先她不要啊。所以什么人家不要啊？你们当地是彩礼钱就是4到6万吗？就有8万的、10万的都有，10几万的也有的。你怎么没说呢？那只是城市里面的啊，我们一个农村的当然只是4到6万这样子的习俗。结婚后悔吗？有过后悔。今天来的目的是什么呀？今天来就是想看能不能解决问题，看我们这段婚姻还不应该走下去。难得很是吧？嗯。爸妈那边压力大对吧？是，特别压力特别大。而且现在都快崩溃了。等于现在公公婆婆有点看不上你对吧？是。你媳妇儿好吗？不好，一点也不好。哎呀，这人欺负的哈、啊！行吧，我们简单的梳理一下，等于通过相亲认识的一对年轻人，10天就闪婚了。闪婚之后发现，应该按照当地习俗走的所有程序都没有走，这个核心问题就是彩礼到底是6万还是8万的一个核心，对吧？因为这个程序没有走，就导致了现在的娘家和婆家的冲突很大，而娘家和婆家之间的冲突又波及到了本来就没有什么情感的年轻人的身上，婚姻一塌糊涂。在婚姻当中的双方，女方可能是怕离婚，所以女方只是抱怨，而男方现在说这个女人一点儿都不好，原话完全否认了他娶的这个妻子，因此才有了女方今天来说我该怎么办，我的婚姻怎么办，我怎么办。我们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闪婚最担心的是闪电过后是雷鸣，激情过后是后悔。你们两个人很不幸都应验了，爱情是要讲感觉的，婚姻是要讲相处的，并不是感觉好就可以相处好的。所以你们这么匆匆忙忙跌跌撞撞的走进婚姻，太不重视自己的人生。所以你们两个人的核心问题不是彩礼问题，而是无法相处的问题。所以你们的结局闪婚过后就是闪离嘛，很简单。
谢谢伯鸿兄。